反正给了红包就走，不理他了。今天又被人欺负了，还是那几个拿我长相开玩笑的同学。丑人配狗，天长地久。哎，你们看，丑人长尾巴了。哎呀，我怎么把日记本都给放进来了呢？我姐那个时候啊，真挺惨的。虽然她自己从来都不说，但每天回来那本子、衣服都被划得乱糟糟的，一看就是有人故意捉弄她。还有她被人欺负的时候。我姐小时候吧，长得一般，可偏偏名字又叫美人，哎，所以就老被人嘲笑。就今天满月酒的孩子他爹，狗翔，男生里最那个的。班里那些同学，就老把他俩说成一对儿。你就不知道我姐当时有多气。肯定是，这也太可怜。翔，终于找到你们了，恭喜啊！哎呀，是哪来的美人啊？嗨，我的女朋友长得漂亮吗？啊？太不好意思了，你们可是连名字都一起写在黑板上的情侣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就是。今天那帮同学肯定也都会去。哎，其实这些都是我自己的一些想法了。我姐是说，不要打扰你工作，你就当我没说好了。这些东西，是你自己要给我看的。啊？他对过去这么介意，应该不会让人看到这些。但是他一个人去，我真的不放心。跟我喝一个，来喝酒。这杯我跟美人喝交杯酒。哎呀，这可是你孩子的满月酒，你就让他们这么胡闹？要不是你过来出风头，他能这样吗？二丫，你说什么呢？小美是你妈妈请来，我们是来祝福你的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哎呀，二丫你也不用太生气，就像虞美人这样凶巴巴的，哪个婆婆能看上她呀？你有老公有孩子，不比她强多了。就是啊。你们知道老子为什么写《道德经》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因为老子愿意。哎呀，怎么说两句话还急了？就是，这么开不起玩笑。小美，她男朋友还真过来了。工作耽误了，怎么走了也不叫我？你不是说你没空不来了吗？你知道老子为什么写《道德经》吗？哎，看什么呢？你这满月的红包钱呢？怎么着？非得落座了、开席了，你才把红包拿出来？真是，就这么点儿啊？你说说你，穿这身衣服、这鞋、这包，怎么也不至于就拿这么点吧？他怎么在这儿？你看人家男朋友干什么？瞧人家虞美人啊，博士生，找个男朋友大学教授。小美以前可猛，天天跟人打架，她还自创了套拳法，叫……哦对，鱼式拳法。来，小美，给大伙露一手。你别听他胡说，我没有。没人早点认识小美，是我的遗憾。不过，小美的男朋友从始至终都只有我一个。男朋友不善喝酒，我来替他喝。男朋友，怎么着？羡慕了吧？你呀，那么多钱花脸上有什么用啊？喝完了。啊，不是，
等会儿，我跟小美单独来一个。小美，小美，走。怎么样？我酒量不错吧？缺少发酵风味，但凡离得近一点，就知道是葡萄汁了。哦，你眼神也不错嘛，管他呢，能蒙混过关就行。你先坐一下，甜甜照顾一下，我去上个厕所。好嘞。妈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不吃饭了？真是大城市待惯了，村里饭都吃不下去了。狗婶，那是谁呀？小美啊，不用搭理她，狗飞那丫头。你干嘛？要找茅房啊？那，去吧。谢谢。哎，让给。奇怪，这人怎么有点眼熟？回来了，我去上个桌啊。张教授，民俗风情考察的差不多了吧？该走了吧？哎呀，庄教授，哎，你看这事儿搞的，真不好意思啊。如果我事先知道你是他们家的女婿，我说什么也带你上山。没事，张叔，可以理解的。张叔，这都怪我没有告诉他我在村里有多么的受欢迎。是我眼花了吗？装蒜的居然笑了。来，这一杯叔啊，敬你2个，叔先干为敬啊！来。哎呀，是白酒。哎，小美，怎么了你？没事吧？张叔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。啊，好。慢点啊。候鸟飞向森林里，在光线中穿行，遇见雨后的天气，遇见某个人，偶然的回忆。面子也给够了，差不多行了吧？你怎么看出来的？红酒喝不了的人，白酒喝这么快，必定是早有准备。不错嘛，庄教授对我够了解的，看不出来平时冷若冰霜，关键时刻这么会。做戏做全套。那你演技可以哦，简直就像是踩着七彩祥云的盖世英雄。那还是比不过会于世拳法的英雄。哎呀，我哪里会什么拳法，人家可是很柔弱的好吗？不过还是感谢庄教授特意救我于水火。明知是水火，为什么要去？我也不想来的呀，但既然来都来了，总不能像从前那样灰溜溜的逃走吧。再说了，这不是有神兵天将吗？昨天晚上我夜观星象，观出来关键时刻必有贵人。哎呀，庄教授，助人为乐是好事，不要不好意思嘛。来，庄教授，来，喝口水。我还观出来你喜欢喝水，而我是由70%的水组成的。你喜欢喝水，就等于喜欢了70%的我哦。那你跟他的相似度挺高的。哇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这么会算的话，不如算一卦，明天7点上山，你会几点起来？7点，那也太早了吧？商量一下，晚1个小时好不好？不行。那半小时呢？晚1刻钟啊！你跑价10分钟，什么9点9分钟，8分，7分钟，6分了，好了。
请进。张教授，我打听过了，你每次考察除了上山采样，是不是还要把种植土的样也采了？这是山上的紫色土吧？要不要我帮你去采种植土啊？这主意不错吧？这样我们就都有交代了。我今天去镇上转了一圈，顺便买了几样点心。考试挂科，贿赂考纲也没有。你想多了，庄教授，这才不是贿赂你的。我是想问，美人姐姐都喜欢吃什么呀？那个什么？啥？我说，你给他看这个干什么？啊，被你发现了呀！不想被我发现就收起来啊！一进门就看到上面还有多少，连手指头都发现了，好吧？昨天姐夫睡得早，照片都没看什么，我就想跟他好好讲一讲我姐姐的光辉事迹。没想到日记就混在里头了。姐，看见你开心的笑，我就放心了。哎，你千万别生气啊，你别害怕，姐夫绝对不会因为日记的内容就嘲笑你。怕？拜托，我这个日记写的这么的文采斐然，都可以直接用来当阅读理解了，好不好？我有什么好怕的？还记得想着你姐，不错了。来，剩下的给你吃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美人鱼有大长腿。美人鱼有大长腿，这是啥呀？哦，这是帮那个甜甜录的带货视频。她不是最近葡萄滞销嘛，我想录个视频发到学校的群里去，动员同学们一起买。在群里带货这么复杂呀？哎，姐，你再往后放放呗，我想看看甜甜姐说了什么。你呀，背后这么积极，当面怎么不好好表现？姐，你说什么呢？就你那点小心思，我还看不出。不过，就我对甜甜的了解，不乐观。为啥呀？因为电视剧里竹马永远比不过天将。那我也不能说完全没有机会，对吧？机会肯定是有的，事在人为吧。毕竟只要努力，老房子都会有着火的一天。老房子？对啊，勇敢试过总不会后悔的。加油，姐姐看好你哦。美人姐姐，给我的。我今天去镇上买了你最爱吃的点心。五仁饼啊？对啊，它家味道不正宗吗？我姐吧，从小就不吃五仁月饼，每次有五仁月饼都是硬塞给我吃。怎么会呢？可是庄教授跟我说，美人姐姐最爱吃五仁饼的呀。芹菜、大葱啊，生姜，这些都是小庄最爱吃的。这装蒜的，好好的脑子干什么不好，都用来记仇了。世界上怎么会有五仁饼这种反人类的黑暗料理？走着瞧，比记仇，你可比不过我。